有一个大款，就是比较有钱的富商，叫张琴，在郊游的时候遭遇了车祸，但他只是划破了表皮，他将撞坏的车送到了修理厂。他突然想到父母亲的家就住在附近，他很久没有回家看看了，于是张琴回家住了一个晚上。离开的时候，他发现自己西装上面破损的地方已经被母亲密密麻麻的针脚缝了好了，他有些感动，但有些不以为然，因为他有的是钱，这衣服回去他就要扔掉了。但是张琴工作太忙，依然穿着那件补过的西服，在各种场合还谈成了一笔久拖未决的大业务，一直忙到晚上，他把西装扔进了垃圾桶。第二天早上，那笔业务正式签字，客户问他：哎，张总啊，你昨天穿的那件破损的西装怎么今天没有穿呢？他不好意思地说：啊，我换下洗了。大客户拍着他的肩膀说：你可能不知道吧，我们能跟你签约是因为你身上的补丁啊，从小小的补丁我们可以看出来你是一个艰苦朴素品德好的人，无疑是我们最好的合作伙伴。张琴回到家，从垃圾桶里翻出那件补丁的西装，洗了洗挂起来。一天早上，他刚要去上班，张琴家里来了两位警察。原来上个礼拜有一个大款被绑架，还被撕了票，绑匪当晚就被抓获了。审讯绑匪的时候，他们供认他们原来是想绑架张琴的，所以警察今天来提醒他特别注意。张琴吃了一惊，问警察：那他们为什么最后没有绑架我呢？因为你那天西装上的补丁。警察说，绑匪看到你西装上的补丁，推想你不像传说中那么有钱，因为有钱人不可能穿打补丁的西装。张琴一时感慨万千，没想到一个意外的补丁竟然救了他的命。警察走后，张琴拿出那件破西装，抚摸着上面密密麻麻的针脚，像个孩子一样，他哭了，母爱如一股涓涓的细流，虽然没有生，却能滋润我们干枯的心灵。平凡的母亲孕育着一份惊人的伟大，观世音菩萨像母亲一样一针一线缝补着我们心灵的创伤，营救着我们烦恼病痛的灵魂啊。有求必应的母爱，又是我们人生海洋上的一盏明灯，让我们走出迷途。当我们在苦恼中，我们需要母亲的手中线；当我们在解脱的时候，我们感恩母亲的佛子情啊。一个学佛人就如同找到自己的母亲一样，一个不学佛的人就像一个没有母亲的孩子，在工作上、事业上、感情上
身体上没人照顾，到处碰壁。我们学佛人要像对待母亲一样，让自己的心得到温暖。请大家在荧光屏上看一张感动全球的照片。有一个小女孩没有妈妈，她在冰冷的水泥地上画了一个妈妈，然后她小心翼翼地脱下了鞋子，在地板上画的妈妈的胸口上睡着了。这张照片不是用人类的语言能够解释的，我们还有什么资格和理由来抱怨我们不够幸福吗？我们的苦，那是我们自己造的业。我们现在拥有的哪怕一点点的幸福，都是因为我们造善因得善果的所为。所以要珍惜所有生命当中出现的人，或许在某一天你会失去他们。看着这一张照片，不知道有多少人感动得流泪。所以我们拥有母亲是多么的幸福，学佛人我们拥有观世音菩萨母亲，我们应该是多么的感恩啊。